运球就看 Uncle Joe， 战术就学 Coach 陆。大家好，我是非官方鲈鱼双胞胎兄弟 Fish 陆，欢迎收看我的频道。我的宗旨就是让热爱篮球的你每天都能长球。很多人认为，如果不是因为伤病，德罗克罗斯会成为现役 NBA 最好的球员之一。但在经历岁月的侵蚀和各种伤病的摧残后，这位最年轻的 MVP 获得者早已经没有了当初的激情。但就在上周11月4日，在尼克斯对阵步行者的比赛中，这位33岁的纽约尼克斯老将达成了自己职业生涯总得分突破12000分的里程碑。要知道， NBA 是世界上竞争最激烈也是最艰难的篮球联赛，任何球员想要获得12000分绝非易事，但这对于玫瑰罗斯来说绝对不是障碍。虽然来到了尼克斯后有过上佳表现，但球队的未来并不在罗斯身上。但尼克斯本赛季已经整个去年进入季后赛期间，他一直是尼克斯成功的重要组成部分。去年他场均上场26分钟，场均可以拿到接近15分。现在的罗斯可能没有了公牛时期的劲爆身体素质，但是他绝对是尼克斯这支球队的精神领袖。在近几年他都在改变自己的打法，现在的他不会像以前一样完成无解的突破了，而是练了一手投篮和小抛投，但就是这样更显得他技术非常细腻。可是在他成为最年轻 MVP 的那个赛季，罗斯就是凭借着速度突破内线给对手破坏性的打击。难道说那个时候的他只是靠速度就能战胜所有的对手吗？这部影片鲈鱼就带大家分析罗斯被速度掩盖下的技术。首先我们来说说罗斯的突破速度究竟有多夸张。罗斯除了拥有极快的启动第一步，他后面连续的突破大跨步速度也是极快的。他会主动接近防守，类似欧文的运球进攻方式，主动接近防守后一个加速再过掉。就像这里，罗斯在启动第一步突破后，之后的突破步幅会骤然加速，不会像大多数球员一样在上篮冲击时速度还会降下来。罗斯的突破速度就像是刹车坏了一样的跑车一样，在他的篮球字典里估计不会有减速这个概念，因为他的速度以至于在防守罗斯时，很多防守人会放出一步左右的距离，这样才不至于一步被过掉。可即便如此，还是防不住罗斯的突破，因为他的持球顺步突破以及垫步加速真的是太快了，随随便便就可以在这样的防守距离下瞬间过掉防守完成突破，所以更多的防守人会保持与他更远的距离。可这样做同样拦不住当年的玫瑰。罗斯破解收缩防守的方法有很多，他的第一个杀招就是拖曳步。如果说杜兰特的拖曳步更多的是通过横移来拉扯防守的横向重心，那么罗斯的拖曳步就是纵向移动的代表。当对手距离罗斯一步开外时，罗斯就会用这个向斜前方的拖曳步缩短与对手之间的距离，随后观察防守来选择进攻方式。如果对手和罗斯的距离缩短到了一步之内，那他就会果断加速突破，罗斯速度起来了谁也拦不住。就像这个球，罗斯在45度三分线持球，防守人在他面前始终保持一步多一点的距离，这时罗斯利用拖曳步向左侧突破并且靠近防守，此时防守距离罗斯比较近，罗斯直接加速突到禁区完成投篮。那如果罗斯在做拖曳步的时候防守往后退，可不可以防住他呢？结果还是一样的，根本防不住罗斯。就像这个球，罗斯弧顶持球突破，拖曳步后防守是往后退的，并没有缩短防守距离，此时罗斯距离防守还有很长一段，给了罗斯一定的投篮空间。这时罗斯果断选择拉回到右侧进行投篮，他还有其他选择，像是点地后撤投篮。就像这个球一样，弧顶直球拖曳步突破，防守往后退，罗斯直接点地向左后方后撤投篮。在中距离这个位置，只要你给罗斯留下空档，罗斯的跳投可是十拿九稳的。罗斯破解收缩防守的第二招就是不减速变向，这也是他的成名绝技。他会在比赛时向一侧猛地迈一个交叉步，主动接近防守，随后在后脚上步的同时完成变向。爱打球的朋友们可以在野球场尝试一下。除了不减速变向外，罗斯的转身也是不减速的。在面对收缩防守时，他会收缩核心，压低身体，并在接近防守人的一瞬间完成转身上篮。就像这里，他运球突破上篮，在遇到防守时，罗斯反应很迅速的一个快速的转身就过掉了防守。罗斯另一个绝招就是他几乎无减速的 in and out 变向。他的 in and out 非常有特点，
整个身体在运球摆动时的速度压根没有缩减，反而有些在提速。就像这里，完全没有减速的意思，直接快速的 in and out 完成上篮。当我们仔细研究罗斯进行突破时，你就会发现为什么他的突破这么无解了。你会发现他的运球重心压得非常低，可以观察罗斯的小腿几乎贴近地面了，这需要极强的腿部力量与平衡能力。如此低的重心与快得离谱的行进速度，防守者很难弯下腰来掏球防守，因此罗斯的突破显得特别容易。年轻的罗斯还是立体几何高手，非常善于平面变换，前一秒还是平行地面的贴地飞行，后一秒就成脚踏云梯的垂直抛投。并且罗斯在上篮时有个特点，有时他会提前出手，在三步篮的第二步就会出手，这样就打乱对手的防守预判，让对手无意识起跳封盖。另外，大家印象最深的应该还是罗斯空中的闪转腾挪了。拉杆上篮应该是罗斯最偏爱的空中上篮动作，这也是突破型后卫必不可少的绝技。在他突破内线攻框时，经常会使用拉杆去躲避对方内线的封盖来完成终结。说到罗斯的投篮，他的投篮发力点大都来源于腿部，在投篮时他会有明显的腿部蹬地动作，这使得罗斯跳得很高，上半身也有足够的时间去做平衡，完成高难度后仰。现在罗斯在大伤过后，双腿并没有了当初的爆发力，但他的投篮依旧是非常稳定的。当然，除了这些之外，挡拆配合也是罗斯非常喜欢的进攻方式。罗斯非常喜欢处理挡拆，他的大部分突破后的得分都是利用挡拆获得的。早期罗斯打挡拆进攻非常无解，那罗斯打挡拆到底有多难防呢？大家都明白，挡拆的目的就是为了打错位。当内线上来挡拆时，罗斯就会面对对方的中锋，就像这里，公牛内线在右侧45度三分发动挡拆，罗斯挂掩护后面对的是对方的内线，以罗斯的速度想要过掉移动缓慢的大个子是再轻松不过了。如果在挡拆后对方中锋不上提，那罗斯就更容易得分了。三分中距离可以了解一下，在他发动挡拆进攻时，他会在挡拆后根据不同的防守去做出最有效的进攻选择，并且他的各种终结方式也是非常娴熟，这就让防守很难防住他的挡拆。年轻时期的罗斯不仅仅是速度很快，他的个人技术也非常的娴熟精炼，这也是为什么在他膝盖大伤后依然能在联盟获得自己的一席之地的原因。在这个联盟中，重伤过后依旧厉害的乃至更加劲爆的球员有不少，其中典型的有几位，乔治、杜兰特、威尔金斯。罗斯虽然再也不能重新回到过去，但现在他依旧是这个联盟中最好的后卫球员之一。看着他成长，从辉煌到没落再到慢慢崛起，他的经历激励着无数的篮球爱好者。在经历了那么多的曲折之后，我们都希望罗斯可以健健康康地打完自己的职业生涯。有一种篮球叫德里克·罗斯，它是关于天赋和救赎的故事，是关于不屈与绽放的故事。风城玫瑰，永不凋零。一个文静秀气的小个子控卫，一个白皙干净的书生球员，神奇的射术，华丽的传球，完美的控球。提到这些形容词，我们很容易想到如今的库里。但在库里之前，还有这样一名球员，他就是史蒂夫·纳什。纳什是一个在进攻端堪称完美的后卫，具备了优秀得分手所应该具备的一切素质，无论是突破上篮、中投、三分球还是罚球。更难得的是，尽管纳什得分如探囊取物，纳什却根本不需要用得分来统治比赛，只有在必要的时候他才会露出锋利的牙齿，关键时刻敢挺身而出，给出一击致命。他和中锋的挡拆几乎是所有球队的噩梦，没有人会预料到他下一步会干什么，是传球还是自己进攻。作为历史上纯粹组织后卫最强的五名球员之一，纳什并没有艾弗森的速度，也没有罗斯、威少等人的力量和爆发力，更没有莫兰特那样的弹跳，但他还是靠着自己独特的方式在 NBA 打出了属于自己的一片天下。那么这部影片，鲈鱼就带大家走进风之子纳什的篮球世界。在十几年前的 NBA，纳什和所有的篮球运动员都不同，他从来不以野蛮的筋骨和强壮的身躯凌驾于众生之上。但我们看纳什的比赛，总会觉得他过人非常轻松，可他并没有速度和力量，这得益于他的节奏和脚步。
那时的脚步跟奥拉朱旺和科比的进攻性脚步不一样，那时的脚步是让人琢磨不定、飘忽，而且也扎实，几乎没有见过那时被吹走步的。标志性的小碎步加上过硬的控球技术，导致即使突进内线也保持运球的状态，随时可以再绕出来，或者分球，或者上篮。他也并没有什么花式的运球动作，那时的突破过人，朴实精湛，运球技术扎实，一般就是采用运球节奏和速度的变化扰乱防守者完成突破。他和库里的控球过人有一些相似，与其说他快，更合适的说法应该是那时的控球非常难以琢磨。但那时的恐怖不在于此，而是在于他对进攻的整个影响力，史上最顶级的进攻创造者。可以这么说，巅峰纳什是篮球史上顶尖的空位投篮制造机，进攻效率历史前35的队伍当中，纳什主导了5支。在太阳巅峰的那些岁月里，最令人目眩神迷、惊心动魄的还是太阳队风起云涌、惊涛拍岸一般的小球战术，那些令防守者绝望的七秒进攻，那些行云流水、不带半点迟疑的挡拆内切，那些闪电一般叫人来不及反应的基地传球，那些惊雷暴风一般的空接暴扣，那些肆无忌惮的快攻三分球，是联盟另类也是最具观赏性的进攻方式。太阳整支球队在纳什的带领下，如风中狂飙的烈火，势不可挡，就像重生的凤凰一样崛起。那纳什是怎么做到的呢？首先就是他变态的终结能力，可以左右手无差别的上篮传球，4次180俱乐部。看得分只有不到场均20分，但季后赛可以70%加的命中率砍下30+、40+。纳什在太阳低峰时期，自己的真实命中率都在60%以上，而他那些年二分球受助攻率基本都在10%，三分球受助攻率平均都在40%。他神准的命中率都是他自己持球出来的。纳什自己就是个恐怖的进攻威胁，对手看他拿球时的紧张程度，跟现在看库里、杜兰特拿球感觉也差不多。纳什随时随地可以靠自己的进攻威胁给队友传球，这点非常像库里，但纳什的出球范围更大，传球也更快。但是单有个人进攻威胁不可怕，毕竟许多后卫都有组织和得分两种模式，但将这两种模式混合的浑然天成就很难了。论将个人进攻威胁转化为机会的能力，如今也就只有勒布朗可和他相比了。一帮青铜队友可以给带到白金钻石，白金队友可以带到准王者，这些整天给纳什灌出来的队友，去别的球队理所当然的拿了在太阳时期自己段位应有的工资。除了丹纳乔，没有一个重新打回来过自己在太阳时期的段位。带动队友的能力就是这么变态。纳什毫无疑问是篮球历史上最好的进攻球员之一，他天生就是一个善于用技巧和智慧击败对手的运动员。他绚烂的生命从头开始就带着风的属性，在所有被称为风之子的球员中，他最与众不同。他的风不像诺维茨基那样席卷天下，也不似吉诺比利那般狂野肆意，他只是起于清平之末的那一抹微风，一个轻巧的回旋就能搅起天风海雨，煽动赤焰燎原。1996年，纳什在历史上最伟大的一届选秀大会上以第15顺位被太阳选中，随后便来到菲尼克斯这个和他命运交织缠绕的城市。他在太阳默默地度过了2年，他的确是个不错的射手，靠谱的组织者，挡拆获得赞许，偶尔首发，但没成为明星。1998年他被交易到达拉斯，告别了那炙热的火红，找到了轻快而肆意的蓝白。他遇到了一生中最要好的兄弟诺维斯基，这个轻快灵巧的像个得分后卫的七尺长人，带来了他篮球生命中最初的光彩。他们在球场上刮起了一阵狂野肆意的牛仔之风，卷过了整个西部，整个联盟。达拉斯三剑客一时名动天下，诺维斯基用他的射术和冲击力改变了篮球世界的格局，而纳什用他优雅仿佛华尔兹的脚步和传球征服世界。但幸福的时光总是如此短暂的，仿佛兔子的尾巴掠过了秋天的草原。2005赛季，库班做出了那次著名的选择，千万年薪送给西部第二中锋丹皮尔，把已经锋芒毕露的纳什拱手送回菲尼克斯。但库班却不知道的是，他给小牛和诺维茨基亲手树立了一个最强大的敌人，也亲手将纳什推上了封神之路。这一次回到太阳，
那时就像清风卷起了荒草上跳动的火苗，谁也不曾想到这一次这风会席卷天下，这火能成燎原之势，烛照四方。年过而立的瘦削白人小空位再一次点燃了平凡身躯中最伟大的进攻灵魂，在这里他走上了职业生涯的巅峰，接连拿下两个 MVP。 可不完美的是，那时始终没有触及到他梦寐以求的总冠军奖杯。于是2012年的夏天，渴望总冠军的纳什来到了洛杉矶，而当时的湖人阵中有着科比、加索尔、阿泰、霍福德以及贾米森等人，总冠军或许不再是梦想。但命运又和纳什开了个并不友好的玩笑，在代表湖人出战的第二场比赛中便遭遇了左腿轻微骨折。对于已经年近40的老将来说，这样的伤势无疑是毁灭性的灾难。尽管赛季后半程纳什复出，但整个湖人队都笼罩上了伤病的乌云。加索尔足底筋膜撕裂，科比更是在赛季将要结束时跟腱撕裂，赛季报销。缺兵少将又年迈的湖人，尽管科比舍命把湖人带进了季后赛，但无法避免被马刺横扫的命运。14赛季科比大伤未愈，霍福德离队，那时的冠军梦已经越来越远。而那时本人困扰他多年的背部神经系统伤病也大爆发，使他甚至无法出场比赛。尽管并不服输的纳什不断希望通过治疗重新站回球场上，但整场赛季下来也仅仅断断续续出战了15场，场均 6.8 分，更是创造了纳什新秀赛季以来的最低纪录。15赛季41岁的纳什来到了他合同的最后一年，纳什还渴望站在球场上完成他生涯的谢幕。种种迹象也表明了纳什的伤病正在逐渐好转，但赛季开始前的训练中还是那该死的背部伤病，这一次纳什直接赛季报销。之后纳什再也没能从伤病中恢复过来，也不得不无奈地选择退役，以一种充满遗憾的方式结束了自己18年的职业生涯。好在退役之后，纳什在2017年以勇士球员发展顾问的身份随勇士拿到了一枚总冠军戒指，而纳什抱着杜兰特的 MVP 奖杯深情一吻的瞬间，无疑戳中了不少人的泪点。我们无法获知彼时的纳什是否仍为未能以球员身份获得总冠军奖杯而身怀遗憾，又或许早已释怀，而这一吻只是在和那段为梦想不停奔跑的青春时光告别。纳什并不是什么天选之子，甚至纳什一开始喜欢的运动并不是篮球而是足球，曾获得过英属哥伦比亚最有价值足球运动员奖。而最终纳什选择最难的一条路，一个瘦小的白人后卫在那个时代是毫无机会的。他的高中教练写给30所大学却通通石沉大海的推荐信就是明证，没有人相信他能成功除了他自己。最终他以自己的方式铸就了伟大。风之将近，纳什早已离开赛场，而留给球迷回忆的是他那飘逸的长发以及鬼魅般的传球。史蒂夫纳什必定是毫无疑问的传奇。超级英雄也会有被击倒的那一天，但即使倒下了，他依然是一名超级英雄。当上帝夺走了他的天赋，德里克·罗斯向我们展示了什么是无法被伤病击倒的意志。那一天他砍下了50分，但这绝不是昙花一现。还剩一个月就要经历33岁生日之夜的罗斯，在今年的尼克依然能在赛场上大杀四方。直到今天，我们依然相信全新的罗斯会在下赛季再次上演超级英雄的统治力。让我们进入影片，看看罗斯在经历生涯低谷时期是如何完成自己的救赎。首先最明显的一点，罗斯在进攻端变得足够耐心，这是罗斯完成最成功的改变。他速度依然很快，但熟悉罗斯的你们一定很清楚，他绝对不会在这个位置减速避开防守。至少对曾经的他来说，任何在禁区的减速行为都是罗斯对自己最大的不尊重。当队友为他做好掩护，罗斯也不再选择茫然加速，他会慢下来，更多观察队友的位置。伤病夺走了他引以为傲的天赋，但我想告诉支持这个男人的你们，罗斯选择改变自己并不是因为他缺乏速度。事实上罗斯依然可以用速度甩掉防守，但在他眼里，合理的团队进攻地位已经远远大过所谓的英雄时刻。只是罗斯变得更聪明，进攻的选择也更具技巧性。
公牛罗斯跑到这个位置，你很难相信他会传给队友，而不是一个人去单挑整支球队。而当年的他确实是这么做的。或许很多人已经忘记巅峰罗斯是如何打球的。他非常喜欢将自己扔在天空之中，满脑子都在处理防守的封盖区域。他的篮下终结手段太丰富了。罗斯来到这个位置时，意味着防守也完蛋了。至于上篮后如何落地，这不是他需要考虑的问题，所以他的膝盖从不弯曲。而在灰狼的他已经注意到这一点，他会保护自己的膝盖，在落地时非常注意膝盖的缓冲。像这里全力冲刺的第一时间落地，罗斯的膝盖依然非常用力，他没有给自己缓冲的机会。但现在他会去做一些曾经不屑去做的事情。你们会发现，其实罗斯在灰狼那一年就开始展开对自己的转型，他不再把自己任性的抛向天空，他会慢下来，用更多技巧性动作去完成进攻的工作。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当球员身体遭遇很严重的重创，不是说他想变得耐心，变得慢下来，这名球员依然能在进攻端拥有很强的统治力。当你失去了速度，你还能做什么？很多球员无法攻克这道难题，而罗斯会去思考如何用更多技巧性动作弥补速度的缺失。他从一个速度驱动器变成了一个极具狡猾的球员。比如这个回合，罗斯在借过掩护踏入三分线内那一刻，他放慢了速度，回头看一眼跟防球员的位置。接下来他没有走直线，而是在罚球线这个位置以弧线形式不断接近篮下，这帮他避开了身后两名防守干扰。但最后让我惊喜的还是这个场面，当罗斯再也无法使用不减速变向，他没有迷茫，慢下来的罗斯变得更犹豫一些。当他变得犹豫，防守也会犹豫，更加小心谨慎。之后的罗斯会使用变速招式不停地接近篮下，这样的突然变速很容易麻痹防守。犹豫地做出 crossover 姿势冻住防守的双脚，出色的爆发力直接将防守远远甩在身后。在这些速度的变化上，他不再拥有 MVP 封城玫瑰的爆发力，这是显而易见的。你们会发现罗斯在外线依然有着很强的话语权，没人敢小觑历史最年轻 MVP， 即使他已年过三旬，他依然是超级英雄。突然的犹豫抬头真的是一个很棒的动作细节，这招很有效。防守因为罗斯突然的犹豫，交叉跑动的双脚突然停滞一下。不只是犹豫步，我们再回看这个回合，你会发现一名球员的影子，利拉德。突然大步向前迈出的左脚并没有踩在三分线内地板，罗斯向后摆动他的左脚，大力的踩在后方地板，为自己提供足具爆发力的蹬地加速度，非常漂亮的挖步动作，这是利拉德最爱的技术动作。当罗斯慢下来，我们才能看清这名球员的技术有多么细腻。而罗斯向我们证明了他有慢下来的资格，可能连他自己都没意识到慢下来的德里克罗斯意味着什么。当他慢下来，罗斯发现他的进攻可以变得更加高效。我们都以为失去速度的罗斯持球进攻的能力会变得非常低效，但事实上罗斯在灰狼那一年，他所有的两分球得分只有 12.8% 来自于队友助攻，这个数据要比 MVP 那一年低得更多。罗斯不仅在审视自己的突破，他也在重塑自己的投篮动作。你会注意到曾经罗斯的投篮很容易在下坠期间完成出手，而如今罗斯改变了这一局面，当他第一时间跳到最高点，罗斯就完成了出手，将篮球扔出去。结果就是灰狼的罗斯三分球命中率达到了 37%， 而在今年的尼克，罗斯这项数据达到他生涯最高，整整领先生涯平均命中率 10% 之多，选择这项数据是 41%，这是罗斯投篮从未达到过的高度。他的跳投不再跳那么高，投篮时整个身体也变得逐渐舒展，不再像以前会有一丝僵硬感。即使是 MVP 那一年，罗斯三分命中率也仅有 33%， 但到了今年，他甚至能在外线为尼克提供很强的三分火力。面对湖人的比赛，当兰德尔受到限制，整个尼克最值得托付的球员恰巧就是这名替补出场的最佳第六人。他一次次杀进篮下，那几记不讲理的抛投让老大的湖人一直处于无法拉开比分优势的痛苦之中。到了季后赛，面对亚特兰大老鹰，整个系列赛表现最好的球员依然是这名32岁替补老将。很难相信站在季后赛赛场的玫瑰替补出战依然能砍下单场30分的高光表现。我们曾担心灰狼时期的罗斯会不会只是短暂发光，但实际上他一直在变好。我其实从不认为罗斯在完成对自己的救赎，他没有重走以前看似成功的那条路。当他跌落神坛的那一刻，
天赋的遗失狠狠将他踢回 NBA 起点，但他始终没有放弃。我认为现在的罗斯在走一条全新之路，一条只属于他的道路。你很少会见到那些经历一次次足以毁灭整个生涯的伤病却依然能屹立不倒的球员。拥有人类体育历史上高水平运动员中罕见的人生起落，饱受伤病的折磨，却不停用倔强书写永不气馁的诗篇。他一直在用实际行动去激励平凡生活中许多像他一样经历挫折的年轻人。罗斯的篮球不是一朝一夕，而是一种精神。他不停向我们传递要勇于承受命运的悲喜，要坚持自己的所爱。而我们这些一路看在眼里的人，自然也愿意追随这样的罗斯。曾在巅峰中慕名而来的我们，也不会在低谷中离他而去。希望下赛季看到一朵全新的玫瑰。想必一说到 NBA 传奇的三分射手，在 NBA 璀璨漫长的历史上，你可能会想到雷阿伦、雷吉米勒，在现役当中你会想到库里、克莱。但是还有一个球员容易被我们忽视，那就是保持单赛季三分命中率最高纪录、三分命中率榜第五位的凯尔·科沃尔。科沃尔在 NBA 中是比较特殊的存在，不仅仅是从单换打印机的草根成长为历史级别的三分射手的逆袭经历，历史上那些在三分榜上兴风作浪的球员，如雷阿伦、米勒、库里、克莱等均不是纯射手。而很多人对科沃尔的直观感觉就是可能是很准又懂得跑位，其他的好像没有了。甚至可以说科沃尔就是一个纯射手的存在。当你有一项技艺练到登峰造极、独孤求败时，那你当然配得上一个明星的称号。但如果只是这样的能力，科沃尔究竟是凭什么顶替韦德、挤掉罗斯成为 NBA 全明星的存在？全明星那个赛季场均不到13分，回合占有率在同位置球员中排名倒数的水平，他真的只有三分这一个技艺这么简单吗？那么这部影片鲈鱼就带大家分析。对于一个射手来说，首先我们要了解他们的投篮动作，这样才能找出他投得准的原因，然后才能有一个比较好的思路来看他还能做什么。科沃尔在投篮前有一个相对比较宽的站姿，也就是双脚在出手准备时分开的距离。目前联盟这样的站姿已经是越来越少了，取而代之的是为了更快出手的窄站姿。而宽的站姿带来的好处就是更稳的底盘和更大的升力。第二点就是科沃尔的投篮脚步，他最招牌的就是现在越来越少见的两脚平行，而不是一前一后，这是他大学带出来的习惯。即便他具有一个球员能够具备的所有投篮脚步，但较宽的站姿加两脚平行依旧是他最舒服的投篮方式。而在老鹰时期，因为他有大量的挡拆戏份，所以在老鹰时比例相对少一点，但是在空位选择上他还是喜欢这样的脚步来给自己一个比较稳的底盘。第三点，科沃尔出手压腕很硬并不放松，这样带来的好处就是抗干扰能力强，坏处就是对上升力要求高，身体需要弹起来靠着上升的势头给自己足够的力量投出远投。三者结合，我们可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科沃尔出手喜欢尽量把力量集中在身体中轴线上，避免发力不均匀，然后靠手指调整。科沃尔并不是一个站桩型的射手，而是一个靠无球跑动对接球和出手环境要求很高的球员。我们都知道底角三分的距离相对比较近，而他的出手只有少部分在这里投的，但是命中率却高得惊人。全联盟都知道科沃尔会投篮，往往宁愿让自己中路被人突破，也不会让他的对位者从弱侧协防的情况出现。科沃尔经常出现底角出手，就像这个回合老鹰打反击，队友持球从中路突破，眼看这一球老鹰的反击要打死了，这时科沃尔突然跑到底角这个位置，趁对手落位未稳直接接球投三分。他并不是最好的快攻球员，但他肯定是最危险的那一个，只要你稍微不注意，科沃尔就会用三分惩罚你。而在阵地战中，科沃尔很少去强打内线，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在外线投篮。科沃尔的进攻武器主要有两件，一个就是我们所说的超级勤奋的无球跑动。科沃尔非常清楚自己会被盯防得很紧，如果仅仅依靠队友的掩护很难出现机会，所以他在场上总是不遗余力地来回穿插反跑，配合队友扎实的掩护寻找各种投篮机会。就像这个回合，
科沃尔在弱侧45度被罗伯森盯防得很紧很紧。当时科沃尔第一次跑动时，他并没有甩开防守，但他快速的跑动已经让防守人失去了重心，之后马上向外线跑动，借助队友的掩护接球出手命中。这个回合科沃尔在罚球线附近，正常来说从这个位置向上跑到弧顶接球是最方便的，但这对于防守来说也是最容易防的，只要跟在你身旁你就不会出现机会。但科沃尔选择是向下线跑动，在低位以一个弧线跑到弧顶接球完成投篮。科沃尔很清楚这样的跑动路线可以很好的利用队友的掩护。我们可以注意科沃尔每次投篮的出手空间并不是那么好，甚至还会有人干扰。就像这个回合，科沃尔从弱侧跑到弧顶挂队友一个掩护接球。我们看到科沃尔准备投篮时，防守球员已经来到了他身旁，并且起跳伸手干扰了，但科沃尔还是投进了。这里就是我要说的科沃尔的第二个武器，除了高质量的无球跑动，他接球就投的出手速度非常快。虽然不及库里，但他拥有着出色的身高加之不错的出手速度，让他的投篮很难被干扰。即使有干扰，他也可以顶着防守投篮，这是极具价值的。科沃尔犹如克莱一样顶着防守强投三分，并不是昙花一现，而是能力。科沃尔全明星的那个赛季，有 40% 的出手是在四尺内有防守者贴身防守情况下完成的，这一度让科沃尔成为老鹰战术发起点的作用。科沃尔无球牵扯防守能力极强，他在场上不只是在寻找自己的三分机会，他的三分已成为了当年老鹰打破防守的一个手段。即使科沃尔整个回合不拿球，他的作用也是极大的，这是在 NBA 历史上很少有射手能够达到的高度。科沃尔不仅准，他还懂得如何让自己准，帮助队友创造机会，这就很厉害了。但仅仅是把投三分做到极致还不是他全部的能力，他在其他方面不仅不拖后腿，还基本上都有中上的素质。同位置前20的篮板率和助攻率，科沃尔进全明星的那个赛季，他场均不过12分而已，但场均 2.7 次助攻，他的投篩和助攻比差不多是8:3，这样的数据比大多数射手都要出色。科沃尔在交出出色的三分表现的同时，他还能在其他领域帮助球队，并且科沃尔的挡拆也是被低估的。很多射手只会埋头苦干找机会，当队友不给他们提供帮助时，他们只会要求更多。但科沃尔会考虑到自己的进攻威胁已经足够拉扯防守了，下一步就可以利用挡拆这些方式帮助队友进攻。科沃尔的巅峰碰巧也是库里的巅峰，同时也意味着小球时代空间和传球重要性的巅峰。相比较过去联盟无限单打潮流，科沃尔与库里的横空出世为 NBA 添加了不一样的色彩。虽然科沃尔的职业生涯算不上有多么辉煌，但科沃尔也足够伟大。他的伟大在于他告诉人们，投篮这项篮球最本源的技艺到底可以准到什么程度。他把投篮这项技艺提升到了另一个高度，这可以算是他对篮球这项运动做出的贡献，这也让他变得格外与众不同。历史上很少有射手能达到这样的高度。科沃尔当年能挤掉罗斯，让联盟把最后的橄榄枝伸向了科沃尔，除了嘉奖他伟大的技艺，也是跟那年老鹰的战绩以及时代等因素有一些关系。但抛开这一切，我们得承认科沃尔是一名站在射总统山的球员，也可以说他不只是一个射手。 NBA 历史上大多数精英控卫在他们的第三个赛季就已经非常出色了，而本赛季的莫兰特就是一个好的标志。本赛季是莫兰特的第三个赛季，这个赛季的莫兰特无疑打出了全明星级别的表现，向全世界的球迷展现了他那极具强大的能量。并且当面对勒布朗和杜兰特领衔的球队时，莫兰特在进攻端也丝毫没有怯场，用一次又一次的完美的表现让聚光灯始终聚焦在他自己身上。现在的莫兰特已经成为了联盟控卫当中的中流砥柱，他的个人能力我们已经有目共睹，无需质疑。我们已经习惯他一次次的挑战高大的中锋，空中掷空完成那些不可思议的进球，习惯他势大力成的劲爆扣篮。但其实最让我感兴趣的是他带队取胜的方式。那么这部影片鲁鱼就带大家分析莫兰特是如何带领灰熊不断赢球的。首先，莫兰特是一位极具天赋的球员，这一点我们毋庸置疑。
他的天赋体现在很多方面，球感出色，速度快，爆发力强，核心力量强悍。他可以凭借着自身速度轻易地制造出防守人的身位优势，再结合上队友的掩护配合，莫兰特也就在赛场上获得了相当可观的错位攻击戏份。他的球感出色，控运能力出色，具备在小范围内连续变向的能力，这也是他能够成为这个联盟里最好的挡拆错位攻击手的原因之一。而在这些之外，莫兰特的对抗与核心力量一样不容小觑，他从不畏惧对抗，又或者说他非常享受肌肉碰撞所带给他的快感。你可以在场上看到很多莫兰特主动发力寻求对抗的场景，而之所以他热衷于这些事情，核心力量就是关键。在制造完身体对抗后，莫兰特依旧能够稳住自己的重心，形成滞空，做完整个投篮出手的动作。但如果你认为这就是莫兰特的全部，那就错了。他作为一个控球后卫，同时是灰球的主控手，是灰熊进攻的核心发起点和组织点。在进攻端，他可以凭借极其出色的个人能力帮助球队得分，但除了个人能力，莫兰特能带领队伍不断取胜。挡拆进攻是极其重要的武器，对于莫兰特来说，他是一个致命的突破手，这一点我想没有一个人会反驳。但关于他的投篮却有很多的质疑，确实投射一直不是他的强项，但照样不耽误莫兰特打挡拆。莫兰特是一个非常喜欢打挡拆的球员，本赛季他每场比赛打挡拆次数一直是联盟前列。一个喜欢打挡拆、投射还不算太好、攻框能力强的球员，一般来说当对手面对这种球员打挡拆时，遇到挡拆理所当然应该要选择通过绕掩护来阻挡他的顺下突破路线，尽管这样会给他留出一定的空间进行投篮。就像这个回合，篮网在遇到莫兰特和亚当斯的挡拆配合时，布朗的防守选择是挤过掩护并非绕过掩护，格里芬也稍微上提堵住了他的突破路线，但莫兰特在这里并没有急着加速收球起步，而是先运球看着观察防守，把节奏摁住，拿掩护形成的身位优势来压制对位防守人，然后等格里芬一步步往后退的时候，找到合适的机会完成中距离抛投。那为什么防守者在面对莫兰特打挡拆时会选择挤过掩护来防这位投射水平不算太好的后卫呢？其实原因很简单，就是他拥有娴熟的控球技术以及极强的爆发力，给他留空间让他不得不投篮的话那是另一回事，可事情往往不是这样，留空间往往可能会让他调整好状态全力爆发冲击篮筐。莫兰特的冲筐我们众所周知，如果你想要这个时候阻止他就更难了，除了犯规你很难想到办法可以把他拦下来，所以对手可能是这么想的，反正他终究会突破，那就一直跟着他，让他慢下来，让他没办法去调整。其实让莫兰特慢下来真的是防守所能做到对他的最好防守之一了，但你让他慢下来又会出现另一个问题，你为了让莫兰特慢下来你就去堵他的突破，那你就不得不在篮下增加防守兵力，所以当你的防守专注于莫兰特时，其他队友突然外弹三分线，莫兰特传球，这时篮下的防守想要再补过来已经晚了。就像这个回合莫兰特打挡拆，这时篮网所有的防守注意力全在莫兰特的突破上，甚至在莫兰特刚要突破时，卡特就已经完全放掉底角出现在了篮下，随时准备补防。所以当莫兰特突破时，在弧顶的杜克就得到了站到莫兰特往底角传球的路线上，而当杜克走了之后，贝恩这个更准的点就被放空了，莫兰特在空中精准找到了空位的贝恩，后者空位三分稳稳命中，这时防守想再补过来已经不赶趟了，所以让莫兰特慢下来大概率你可以防住莫兰特，但他其他的队友就会出现机会，所以摆在防守面前就是两条路，防莫兰特放掉其他人，再有一个就是放其他人让莫兰特自己可进轮，但灰熊其他人可不都是那么拉胯，他们除了莫兰特还有很多狠角色，就像灰熊前段时间一样，莫兰特因伤缺席，部分核心不能打的情况下，但灰熊依然能赢下大量的比赛，甚至在那一段时间灰熊的防守效率处在同期联盟第一，你说可怕不可怕？对于灰熊来说，莫兰特毫无疑问是当家核心，但当莫兰特不在时，小贾伦·杰克逊无疑就是这支灰熊最重要的球员，作为18年的四号秀，如今的他已是生涯的第四个赛季，新秀赛季在小加身边担任二中锋的小杰克逊风生水起，利用机动性冲抢篮板，防守补位找空位切入，
偶尔布置一些低位勾手和面框突破取分。的确，从场上表现来看，有些浓眉的味道。而新秀赛季三分球只是浅尝辄止的辅助手段，但一个休赛期过后，小杰克逊没有留在舒适区，而是像波尔星期四一样，更多的出现在了外线。一方面是时代使然，另一方面是莫兰特横冲直撞的威少式突破需要篮下空间，所以球队也安排他拉到三分线外活动。至今为止，小杰克逊也没有令灰熊失望，现在他已经是全联盟三分投射质量最高的内线之一。但在外线投射不代表小杰克逊已经丢掉了内线的本职工作，他仍然是个出色的大个子球员，场均 0.94 抢断加 1.6 次封盖就体现了他的防守端的全面性。在进攻端，他依然可以像新秀赛季那样通过近框范围的小抛投和面框突破单挑对手，只是没有那么频繁罢了。现在的他只不过更多的在外线终结进攻，他对于灰熊的作用是非常巨大的。当然，除了莫兰特和小杰克逊，灰熊还有很多年轻人，并且都展现出了不错的竞争力。同时队中还有像亚当斯、安德森这样的经验丰富的老将，所以这个赛季达到现在的位置我们也不足为怪。灰熊给我们展现的能量是巨大的，他们找到了舰队的核心框架，并且已经走在了正确的方向上，这也不禁让我们对他们的季后赛展开了想象，到底这支年轻的充满活力和拼劲的灰熊队能走多远，值得我们去期待。2020年休赛期，火箭与巫师达成交易，约翰沃尔与威少互换东家，沃尔离开了效力十年的巫师，来到一个新的地方。作为2010年力压考辛斯、保罗乔治等人成为状元的约翰沃尔，在巫师效力期间得到了扣篮王、最佳三振、全明星等荣誉，也带领着实力羸弱的巫师重返季后赛舞台。然而自从2018年伤病爆发后，沃尔饱受伤病困扰，正值球员巅峰的他成为了球队清理的对象，来到火箭也拿到过场均20分7助攻的数据，然而他却再一次成为了球队清理对象。2022赛季一场比赛没有打，成为火箭的垃圾合同。我们已经记不清他上一场比赛在什么时候了，也记不清他曾经在场上叱咤风云的样子。那么这部影片鲈鱼就为大家剖析一下，沃尔到底是一名什么技术特点球员，他巅峰时期的技术究竟是什么水平。巅峰时期的身体天赋就不说了，反正是顶尖的，综合身高、速度、爆发力、臂展、力量这些跟同门师兄罗斯和威少是一个级别的。沃尔的防守嗅觉、组织能力、传球视野甚至强于威少罗斯，巅峰时的抢断和后场篮板数字非常好看，并且在单防、协防、补位方面都可以，压迫能力惊人。这一点数据不会显出来，但看过沃尔打球的人都明白，但是缺点也明显，投篮能力差，所以沃尔大部分进攻都是来自于他爆炸无解的突破，突破也是他最为擅长的得分方式。沃尔在他的突破过程中非常喜欢运用眼神去欺骗防守，他是联盟里做这件事情最好的球员之一。就像这里，沃尔持球身体和眼睛都是看向左侧的，而防守球员也跟着沃尔的动向防着沃尔的左侧，可就在下一秒，沃尔快速的变向转变方向完成突破，让防守根本来不及反应。这个回合当他突破到罚球线附近时遇到防守，他瞬间停顿，运用了一个拜佛，眼睛看着篮筐，双手做出要投篮的姿态，轻易的就把防守的重心骗了起来，随后再次降低重心加速完成突破。他另一个主要招式是在突破前会运用一个向前的小拖一步，不断给防守施加压力，让防守去做选择，然后观察防守在合适的位置去完成突破。比如这里，沃尔胯下运球，随后向左前方跳步，防守的重心也跟着沃尔来到了左侧。而就在这时，沃尔瞬间体前变向，换到右侧完成突破。防守这时再想转过身防守，已经完全来不及了。双脚脱离地面跳跃，让他获得了更好的突破位置，从而让他更快地迈出第一步。并且很多时候，沃尔会提前甩球，然后利用自己的速度去追球，尤其是在变向的过程中。比如这里，当面对防守时，他先是把球远远地放在了自己的前方，而他的身体还并没有完全过掉防守，
随后加速过掉防守，再去接球完成突破。与此同时，沃尔还有一手低位进攻，比如这里低位背身感知防守在自己的左侧，随后马上衔接向右侧的快速转身过掉防守。关于终结，沃尔的收球完成得非常早，当他的防守球员不再对抗位置时，他就准备起跳了。比如这里刚跨过三分线一步，沃尔就开始收球起步了，而且防守球员也并没有形成对抗。当在终结进攻时，他如果防守只有一个人的情况下，沃尔非常喜欢这个动作，单手炸球，然后快速双手收球，护着球完成终结，这让防守很难从他的手里把球切掉。沃尔非常擅长在空中控制住球，在空中躲避防守的干扰，所以他会在空中利用各种漂移和拉杆动作来躲避防守，这就是巅峰沃尔的突破能力。当然沃尔的外线一直存在问题，但他也并不是完全不能投，职业生涯接近 33% 的三分命中率也还可以，只不过相比较他的突破是有点弱的。而且最重要的一点在于沃尔的组织能力，巅峰时期的他有些瞬间我们可能一辈子都看不见，但沃尔却看见了，宛如音速小子的双眼高速推进之中，只有沃尔能看见场上所有的传球角度。当他启动爆炸性的高速引擎，队友开始空手跑动掩护，位置间的移动连带着影响防守阵型的改变，所有的变动沃尔都能看在眼里。他不仅能快速抵达球场上的任何一个角度，更能将球传到所有的队友手中，只需要一眨眼就能捕捉到球场上的所有资讯，并且可以预测到任何防守端的改变。沃尔就是这么神奇且不可思议的传球者，即使大伤后进攻状态不能同日而语，但论组织这一点沃尔完全没丢。21赛季在火箭场均7助攻就是最好的证明，大局观和广阔的传球视野依旧是沃尔的优势。如今沃尔被火箭买断，成为了完全自由球员，快艇成为了沃尔最热门的下家。沃尔自己也表现与火箭完成买断前已经做好了决定加盟哪支球队。沃尔这名球员非常符合快艇的阵容配置，快艇到目前最缺少的就是组织后卫，沃尔的存在会让乔治回他最舒服的位置。当年在雷霆，乔治打出了 MVP 般的表现，很大原因就是处理组织球的工作是威少帮乔治去承担的，而到了快艇，乔治也更多担任了处理球的工作，而沃尔到来的话就会减轻乔治的压力。以前乔治和小卡的组合很难在进攻端打出有效表现，大多数都是小卡不行了乔治一打一，乔治不行了小卡一打一，但是如果沃尔来了就成为两个人的一个润滑剂，让小卡和乔治只顾盼着得分就好，让沃尔给他们两个分别输送炮弹。有人说沃尔的加入会让快艇起飞，但我认为他不会提升快艇的上限，一步让快艇拿到总冠军，相反沃尔是能够提升快艇下限的存在，意味着快艇在很多时候有组织者的存在，他们的进攻会变得很有章法，犯的错误也会变少。快艇提升上限的关键依然是乔治和伦纳德的进攻状态，如果这两个人的进攻状态好，兼容的比较好，再加上一个控制场面的沃尔，那快艇确实会变得非常可怕。这支快艇阵容深度下赛季会变得很可怕是可以预见的，全联盟能拿出五名锋线球员还都有三分开火能力的球队只有这一支快艇。当然沃尔的未来到底在哪里谁也不知道谁也不清楚，但是这是一个商业联盟，也是一个人情味没那么重的联盟，要看看沃尔在后来几年能发挥出什么样的能量，再来看看有没有哪些球队愿意接受沃尔这样的角色。想当年约翰沃尔也是未来联盟的门面，也是未来的超级巨星的一员，虽然不在巅峰，但仍有不错的技术和能量。来自华盛顿巫师的约翰沃尔，来自休斯顿火箭的约翰沃尔，未来会成为哪里的沃尔，不久后会有答案的。2021年4月25日，尼克斯拿下主场胜利，成功拿下了9连胜。我们看到战报首页一张兰德尔的海报，31+10+1两双数据带队斩下猛龙，尼克斯球迷更是疯狂地喊话联盟，兰德尔才是本赛季的 MVP， 给我们的感觉就像是兰德尔独自带队将一支垫底的球队带领到东部前四的强者当中，兰德尔才是那个英雄吗？但很多朋友有所不知，在尼克斯多次攻防两端陷入僵局时，是球队的定海神针
多次临危受命替补出场，耐心地组织球队进攻，在对手不经意间使出漂亮的传球，凭借着一己之力点燃了球队的进攻火力。但他并没有像兰德尔一样去接受英雄般的欢呼，只是默默走回替补席，付出自己的一切去拯救这支球队。但他不应该是一位无名英雄，凭借着闪电般突破速度，无解的篮下终结能力，一度冠绝整个联盟。他就是我们所熟知的风城玫瑰德里克罗斯。就像这场比赛，尼克斯本应保持不错的开局，但猛龙在一次暂停过后切断了兰德尔与队友的联系，并通过包夹的方式逼迫兰德尔无法顺利出球。兰德尔外线接球，和开局一样，在外线面对猛龙球员单防，调整了一下脚步与状态，瞬间加速尝试撕裂猛龙的内线。但不曾想一旁的西亚卡姆补防了过来，兰德尔见势与队友完成一次传导球，再次尝试外线单打。仅剩3秒的进攻时间，准备好出手的兰德尔却没有想到西亚卡姆放弃了自己对位球员，迅速补防到自己的位置。没办法了，只能试一试。兰德尔底线投出了超高难度的英雄球，可惜球没进。猛龙抓住机会推动防守反击，虽然控卫三分出手不进，但西亚卡姆轻松抢到篮板球，继续给控卫队友投篮。尼克斯传球不断出现失误，自己后场也被猛龙肆意的践踏，无力的看着对手不断控卫出手。就在猛龙起势成功将比分反超5分时，替补席这个男人调整了状态，他明白需要自己再一次站出来去拯救这支球队了。就像当初用自己的膝盖拯救那一座包含自己青春的城市。第一节4分43秒，尼克斯主教练决定让罗斯上场。罗斯搓了搓手，运着球稳定地将球带过半场，嘴里喊着让队友跑位。过半场后，罗斯将球交给队友，自己则慢慢往底线移动。这时猛龙也察觉到一次不对劲，尼克斯无论是传导球还是移动跑位都要比之前流畅许多。面对尼克斯井然有序的全员配合，猛龙也不敢再次上前包夹兰德尔。后者意识到机会来了，借助队友挡拆，外线果断三分出手，篮球打进。时隔数分钟时间，尼克斯通过一记三分球成功得分。猛龙发觉不能轻松放空兰德尔，当兰德尔外线持球时，猛龙安排2名球员再次跑到外线进行包夹。就当球迷以为尼克斯进攻要再一次陷入停滞时，风城玫瑰站了出来，拿到球面对猛龙双人包夹，加速后仰起跳，将球抛出极度夸张的弧线，篮球应声入网。猛龙包夹兰德尔，却忘了当年的 MVP 球员，他的进攻技巧如同万花筒一般，你们防不住我。但猛龙依旧不承认，继续包夹尼克斯其他持球球员。尼克斯进攻被猛龙防守再次拖住，巴雷特实在找不出投篮机会，只能将球传给外线的罗斯。此时进攻时间仅剩不到3秒钟，罗斯接到球瞬间加速突破到篮下，再次出手高难度的抛投，篮球在尼克斯众将注视下不负众望地掉进篮筐中。猛龙此时才醒悟过来，哪怕是经历打伤的罗斯，他依然是当年的 MVP， MVP 可没有水货。第二节开场，猛龙趁兰德尔下场休息尝试防住尼克斯的进攻火力，而这一次他们选择包夹罗斯。猛龙通过强硬的防守再一次将尼克斯进攻压制，留给尼克斯的时间仅剩2.7秒，而猛龙非常清楚这球还会到罗斯手中。当罗斯接到球时，猛龙2名球员果断扑向罗斯，不给后者一丝投篮机会。但就在这时，跳在空中的罗斯瞬间扭转身体，将球以极快的速度传到外线队友托平手中。托平果然不负众望，以0.5秒出手速度迅速将球投向篮筐，三分打进。猛龙发现尼克斯进攻气势已经无法阻挡，尝试打快攻，用速度优势强势得分。这时的猛龙虽然保持着有秩序性的进攻，但实际上因为长时间快速攻防转换，他们太过着急了，导致自家阵型出现了很大的问题，所有球员都在进行无意义的跑位。现在的猛龙已经漏洞百出了。就在猛龙快速攻防转换时，一旁的罗斯找准机会，直接将手伸到弗林怀中，瞬间把球抢了过来，完成抢断。这次由自己带领球队打攻防转换，罗斯带球用绝对的速度优势追上西亚卡姆，将其甩在身后，跑到罚球线时自行合球，两步直接跨到篮下，一记漂亮的上篮将球打进。不仅仅是得分，罗斯在这场比赛更是通过自己的组织能力去串联被猛龙切开的与队友之间的联系。就像这一球，罗斯淡定运着球，观察队友的位置，一点点向内线逼近。就当连评论员都以为他会负责这一回合的终结，
罗斯迅速起跳，将球穿过整个篮球场半区距离，精准地传到底线的布洛克。此时猛龙全队都愣在原地，这球还能这样传吗？布洛克接到罗斯传球，底线果断三分出手，在猛龙全队绝望的眼神中，篮球应声入网。尼克斯将比分优势扩大到9分，猛龙才意识到这场最大的错误，将太多注意力放在兰德尔身上。当罗斯带领替补不断撕裂他们的禁区时，猛龙才幡然醒悟，即使跌入谷底的他依旧不能随便轻视。罗斯可能是感觉到猛龙对他可能并不是很重视，决定用自己在公牛时期的绝技给这帮人好好上一课。罗斯面对猛龙最出色的球员西亚卡姆，外线队友也明白罗斯的想法，纷纷向更远的地方退去，给这位 MVP 上出属于他的舞台。就好像曾经的罗斯在外线几次运球调整自己的状态，突然如猛虎一般，一次提前变向，两次提前变向，成功将西亚卡姆重心晃开。罗斯找准时间带球直接杀进篮下，猛龙其他球员赶紧跑到篮下补防，但 MVP 是无法阻止的。罗斯强势地顶着防守，又是第一节将猛龙杀死的抛投，这一次还是没有变，稳稳地将球抛进篮筐。西亚卡姆在拼抢过程中倒在地上，只能默默看着罗斯逐渐走远的身影。哪怕我已经不是当年的 MVP， 但依然没有人可以防住我的突破。随着罗斯带领队友一步步击溃猛龙的防线，最终以17分优势强势拿下主场胜利。兰德尔继续享受他的 MVP 呼声，罗斯默默看着欢呼的队友，带着熟悉的笑容走到他们身边。现在的罗斯还是有很大下滑的，他的横移速度退化导致很多年轻的后卫都能一步挤过他，但罗斯凭借多年的经验跟尼克斯团队整体的防守相得益彰，出色的补位意识依然在线的弹跳能力。这赛季的罗斯防守效率可是联盟前20的存在，如今的罗斯没有了当初进攻大开大合的攻势，反而变成了尼克斯的防守核心。人人都觉得罗斯变老了，变弱了，可卢鱼觉得罗斯已经进化了，他变得更加全面，只是在默默地帮助球队，时刻准备弥补攻防的不足。他还是那个风尘玫瑰，无论过了多少年，他依旧是卢鱼心中最闪亮的那颗 MVP 之星。如果让卢鱼选择我心目中的最佳球员，不是兰德尔，也不是湖人的 AD 和塔克，罗伊觉得罗斯才是这场比赛最佳球员。不仅仅是赛季新高的27分，而是当我看到罗斯和浓眉倒地拼抢球的场面，内心有着非常大的波动。罗斯这个赛季每个球都是用命拼出来的，明明已经32岁了，这赛季的尼克依然没有希望夺冠，但他就是在拼，不仅仅是为了球队拼，更是为了自己守护身为老将最后的尊严。说句不中听的话，在卢伊看来，罗斯在尼克的作用有时候都要大过兰德尔的。为什么？毕竟篮球场上有些东西是数据无法体现的。湖人进攻不行是因为没有组织球员，而组织球员作用仅仅是数据才能体现的吗？并不是的，但缺少了组织球员的湖人进攻就是打不出来了，所以为什么他们这么需要勒布朗？罗斯也是这个道理。今天卢鱼就为大家介绍罗斯生涯中最佳赛季表现究竟是什么样子的。在我看来，今年的罗斯比2011年 MVP 赛季的他要更好。比赛第一节，尼克在7分10秒时间内仅仅拿到8分，整个进攻端都要靠着兰德尔一个人在支持，这个僵局就是由罗斯来打破的。如何打破呢？使用他最擅长的方式，突破。罗斯使用突破的进攻方式，将湖人防线全部收缩到篮下，再分球给外线的兰德尔。下一个回合，罗斯突破制造机会，分给弱侧球员巴雷特。罗斯第三次继续尝试突破，内线传球给顺线的布奇森，造成湖人的犯规，走上罚球线。这一球直接梦回我们的青春。罗斯以速度的优势直接将塔克甩掉，继续分球给弱侧外线队友，三分命中。罗斯替补登场，近5分钟内就帮尼克砍下17分，是兰德尔独自带队效率1倍之多。这可不是卢鱼硬吹罗斯，相信一直看尼克比赛的小伙伴心里都清楚，罗斯在与不在的尼克真的是完全不一样的球队。为什么罗斯在场，尼克的变化有如此之大？你们看这几个回合，湖人的铁桶防守，尼克真的是靠罗斯一人硬生生撕开防守。罗斯与兰德尔不同，兰德尔是靠个人实力在得分，但他没有办法串联球队整体进攻。罗斯连续4个突破都没有自己强打得分，而是通过传球来唤醒球队进攻。罗伊觉得尼克这支球队是有2位领袖的，其中之一就是罗斯，他与兰德尔有着各自的工作要去完成。如果说兰德尔是一只矛，那罗斯就是尼克的盾牌。但不得不说，他真的改变太多了。如果是当年的风城玫瑰，这几个球直接冲着篮筐杀进去了，根本不管内线有多少人来协防。
能很多人觉得罗斯再也找不到以前的突破了。鲈鱼认为，如今他的突破比以前更可怕，你根本不知道他会终结还是传球。但不仅仅是这一个点，不知道小伙伴有没有发现，罗斯得分能力也进化了。给大家看个数据吧，罗斯今年的三分命中率、有效命中率和真实命中率都是生涯新高。当鲈鱼站在湖人角度看比赛时，发现罗斯的抛投真的是无法阻挡。就像这一球，当罗斯面对庄神时，直接选择一记抛投帮助尼克反超比分，而庄神防守并没有失位。单看抛投其实不可怕，但罗斯的抛投弧度很高，而且出手速度也不慢，这就给防守带来巨大的压力。我们可以试想一下，面对这种高爆发速度型后卫，你贴身防他可能一步就过掉了，不贴身防投篮抛投都不讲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罗斯这赛季得分效率很高，哪怕是面对防守型后卫也很难阻止他得分。就好比这一球，就当湖人都以为他会投三分，塔克加快速度绕过他的挡拆掩护，但罗斯直接一个加速跑到哈雷尔面前，一记抛投终结进攻回合，借助队友掩护面对庄神补防，再次选择抛投得分。当兰德尔被戴维斯封死投篮空间时，依然是罗斯站了出来，使用那记无解的抛投继续接管比赛。这场比赛湖人最没办法处理的不是兰德尔这个点，而是罗斯，因为罗斯登场缓解兰德尔太多攻防压力了，持球组织任务由罗斯来扛。当兰德尔被湖人针对时，就更需要第二名球员站出来。就像金州勇士很多次输球，并不是库里效率不高，而是很多时候没有第二名球员帮库里缓解进攻压力。这就是为什么尼克这个赛季能持续爆发的原因。当一支球队有第二名稳定的球员，输球概率真的会大大减少。而罗斯的任务不仅仅是在兰德尔休息时带领队伍作战，他可是一名拯救球队的人，尼克关键时刻怎么可以少得了他呢？尼克有一个核心战术，就是罗斯与兰德尔的挡拆配合。当罗斯借助兰德尔掩护时，他没有着急突破，因为这不是他的目的，而是为了给兰德尔创造错位单打机会。就像这一球，湖人面对尼克双核挡拆，不得不选择换防，让马修斯去面对身体更加强悍的兰德尔，后者直接用身体顶进内线，一个漂亮的脚步将球放进篮筐中。但尼克这一招很快被湖人识破，他们尽最大的可能面对挡拆时选择不换防，打消了尼克双星挡拆。很快尼克的进攻陷入了僵局，即使是兰德尔单打也没有什么效果，直到罗斯站出来。罗斯这一次并没有要队友的挡拆，而是将球重新拉回到自己身边，决定采用1-1的方式拯救这支球队的进攻，胯下炸球转身，一气呵成的招式让他快速杀入湖人禁区，紧接着通过一记抛投强杀打中反超比分。尼克关键时刻罗斯英雄战法，既然所有战术都没用，我就重新拿起曾经最擅长的武器。虽然只是一场常规赛，但罗斯已经拼尽了所有，在加时争抢篮板球时，罗斯毫不犹豫扑了过去。争抢球的罗斯使出的力气都已经把戴维斯抡起来了，但英雄的结局好像都不会很美好。即使在非常关键时刻，罗斯用一记三分球为球队强行续命，但尼克终究还是没能挡住湖人的几次进攻，很遗憾输掉了比赛。就在罗斯命中关键三分时，比赛解说员说了这么一句话，虽然他是替补，但感觉尼克是属于他的球队。这一路走来，相信一直关注罗斯的球迷心里很清楚他有多么不容易。当他18年离开骑士队时，甚至一度有着退役的想法。鲈鱼看他这几年的历程，真的要非常感谢他的贵人，现任尼克主教练西伯杜。他真的太爱罗斯了，就在后者迷茫之际，是他把罗斯拉到森林狼，打出了离开公牛最好的一个赛季，甚至就发生了那一场让所有人泪目的50分极致表演。而当他来到尼克，也是西伯杜的存在，即使蹲在替补席的他仍然有着超高的战术地位。还好罗斯还是当年的他，并没有辜负西伯杜的期待，甚至打出了更完美的一季比赛。但他已经32岁了，总有那么一天罗斯变得不再那么快，突破也远不如现在。但鲈鱼希望球迷能不再有遗憾，至少在他退役那天，你们可以长舒一口气，放心地让他离开赛场，因为你们已经见证了他的所有。巅峰产生虚假的拥护，而黄昏见证真实的信徒。愿风城玫瑰在玫瑰花园能够再次